我们两个一样还是可以度过幸福美满的婚姻，但今天是我欠下这个债，不论是好是坏，宰阳他都愿意听我、理解我，因为我够坦诚，我也为我自己负责任。今天你可以因为我不负责任不跟我结婚，但是你不能因为我欠债了就不分青红皂白的说我是一个不负责任的人。在这世界上有多少人是负债在这社会上走跳？你要找到一个没有负债的人可能比找到真爱还要难，你知道吗？但是难道我们负债我们就不值得拥有真爱吗？各位观众朋友们，我想要跟你们说，我们其实没有人他是完美的。要论及婚嫁而且找到一个跟你相守一生的人其实并不容易。那我今天想要跟大家说的是，负债它并不会击败真爱，只要我们两个人真心相爱，一起面对负债，它也值得拥有真爱。谢谢大家，宰阳 Yes I do。 谢谢黑队的木星。所以其实爱情是理想的，但婚姻是现实的，我们不能因为一个人因为现实考量说不结就觉得他有错，这是一种以爱为名的道德绑架。再来，以我来说，我个人是一个对婚姻非常没有憧憬的人。我相信电视前面有很多观众朋友跟我想法一样，为什么现在年轻人对于婚姻这么却步？因为结婚真的有太多阻力了，包含这是两个家的事情，生小孩的压力会不会影响到我的工作等等。虽然这些阻力也不能说不能跨越，但我们需要的是一个更大的动力，像是对方是一个有肩膀、有责任、有诚信的人。现在好不容易，我愿意点头了，我要跟他论及婚嫁了，结果他说抱歉，我负债千万。什么意思？我以为我们是最了解彼此的，结果你现在这样，我突然不知道我嫁的人是谁耶。再来，你现在才说，是不是代表你背后有更多惊天动地的事是我不知道的？好，其实在这里呢，我非常想问大家一个问题，是面对这样的状况，到底说结比较有勇气还是说不结？我个人认为说不结反而需要勇气。辩论会这个节目呢，一直给我们和观众非常大的思考空间嘛。今天呢，我就想要借由这个题目，站在这个舞台上，以一个年轻女性的代表给大家这样的勇气。不论是不是负债千万，就算他今天只欠了100块，只要你觉得不对劲，我们都要有勇气在这个不对的时间喊停。不结不代表不爱，也没有人可以逼我们用婚姻来证明爱。现在我就站在这个人生的十字路口上，准备要跨出婚姻这条路的时候，眼前的红灯上面写着负债千万，这时候我们要做的是什么？停，看，停，不是直接冲出马路，赔上自己的下半生幸福。谢谢大家。谢谢。对方讲了很多结婚过后可能会离婚，可能要生小孩，碰到的生活问题，但我们今天讨论的好像就是在准备论及婚嫁的阶段，我们应不应该结。分享一个故事，我很喜欢一部电影叫《爱在黎明破晓时》，男主角杰西和女主角席琳在从布达佩斯出发的火车上，两个人决定中途一起在维也纳下车，在城市中随意漫步，谈论自己对爱情的看法。女主角席琳所说的话，我觉得可以作为今天爱情和婚姻的总结。她说，如果世界上有什么魔法，它一定发生在两个人之间想要尽力理解对方并与之同甘共苦的时候。亲爱的木星，爱情最珍贵的从来都不是诗和远方，而是当你有困难时，我愿意与你相伴。说黑队哦，他从头到尾都一直在避谈题目真正的问题。我们的题目是论及婚嫁的时候，对方才跟你坦诚他负债千万。你们一直只讲到负债，却没有谈到论及婚嫁的时候，他才讲这件事情。这个东西非常大有问题。为什么你交往的时候不说，你却在论及婚嫁的时候才告诉我？这对我来说就是一种欺骗。你们一直在避谈欺骗这件事情，只讲到负债。再来，你们刚刚讲到房贷、车贷、学贷这些东西，我跟你讲，如果是房贷、车贷、学贷，这些都是好的东西，不可能不告诉大家。我今天名下有房有车，我巴不得大家都知道，我不可能不讲。如果我不讲，一定是这个债务是不好的，就有可能是黄赌毒的其中一种。那如果是不好的东西，你不早告诉我，你后来才告诉我，在我们都已经要结婚你才讲，你这就是一种欺骗。对方刚刚说到时间点的问题，哎呀，这个问题就大了。时间点的问题，难道我不在婚前的时候讲，我要在什么时候讲？我难道要在酒吧刚搭讪女生的时候说，那个妹妹，我有负债千万，我可以跟你交往吗？谁会进到就是在婚前的时候才要进到问题的当下来讨论这件事情？请问黑白队你们怎么看？
我想问一下，如果我今天谈了很久的唱片公司，谈了一个约，然后在我要签约的前一天，他们突然跟我说：“哎，不好意思，我们公司欠债一千万、几千万这样子。”你觉得我该签还是不该签呢？当然可以不签啊，但是今天讲的是婚姻，不是唱片。生意跟婚姻能够相提并论吗？我反问白对一下，你们一直觉得说遇到问题什么小孩啊、婆婆，我可以说不结，但你们一直在忽略一件事情叫做沟通。你从来不愿意沟通，我们愿意陪伴，甚至连洛丽塔都想沟通、都想陪伴，但是你觉得我今天不要结婚才是面对问题？我告诉你，你说我们是以爱为名的道德绑架，我才说你是以爱为名的逃避问题。我想要告诉对方的是哦，你们说的爱不是诗与远方会。与对方同甘共苦，但是真的爱又怎么舍得对方为你一起承担呢？我想说的是，穷人不是不值得爱，而是我们在做重大决定，尤其是人生大事，为遇到这种不可确定的因素，是不是要先想一想，先不要结？我们先不要结，等你还完债之后，多等几年再结婚的话，其实这更是真爱的一种体现，不是吗？口口声声说你爱我，你爱我，我就问你了，你到这个谈婚论嫁的时候才跟我讲，你到底还有什么事情瞒着我？你到谈婚论嫁的时候再告诉我你负债千万，这种欺骗叫做爱吗？其实刚刚问了我非常多的问题，我一下子没有办法直接的回答你，我直接用我自己人生的一个故事来回答你这个问题。我就是曾经在事业正要起飞的时候，就因为爸爸而欠下了500多万的债务的人。当我跟任何的女生说这样子，我在交往的时候提出这样的事情之后，女生只会回答我：“那我们的关系都到这里吧。”或者是我们以后就不要再约会了，因为你要还债，这是非常不友善对于我们这些负债的人来说。其实我知道你们有你们的考量，我也不想把整个气氛搞得这么大，因为毕竟我们今天在战况焦灼的情况之下，我们见证了木星跟莫宰阳的婚礼。各位有发现吗？木星、莫宰阳他们是什么？他们是新阳 CP。徐新阳，你复活了！OK， 不要弄了。我想跟大家讲的事情就是，你看刚刚排除万难，莫宰阳也想要守护他一生所爱的人木星，这代表什么？我们凡事说得好，我们不怕 rapper 唱情歌，我们就怕你的爱人有难，你却当个旁观者。 skr skr skr